而已。一些奇奇怪怪的变美小玩意，让我看看。每天早9晚6的准时照灯，随时随地的照。我儿子说他每天在家被我吓得胆战心惊，天天回家跟大冒险似的，影响之后找女朋友的审美。除了带亮的，这还有个带烟的呢。最近这个艾灸腕已经代替什么马龙了，这有2个桃，一个桃用脸上，一个桃用头发上。比之前那个盒更适合我这个懒人。双11吃巨资买了个好家伙，跟着年轻人种草，真是小刀拉屁股，开眼界了。在家就能做机构那种测肤，缺啥补啥，这不就能对症下药了吗？被网络闺蜜们吐槽，365天化的都是一个妆，主要是真不会画别的。这下好了，用这个为妆容模拟，测测适合哪个妆，再用这个美妆云课堂跟着画，看看能不能在我50岁的时候练成美妆博主。现在咱也算半个养生博主了。说实话，这玩意儿比美式管用多了，一下就把你从梦里拉回现实，消肿嘎嘎快。冰勺敷衍，好凉凉。最近哈尔滨的风和雪吹得我身心摧残，必须格外保护起来。你们敢信？这看着最像智商税的俩东西是我用的最久的。我始终相信存在即合理，觉着我用了就离变美更进一步。之前让我离开美颜相机，那相当于让我裸奔出门。现在不知道年纪大了咋的，直接用原相机，平时照镜子好像还不差。这个 FPD 美妆镜的柔光灯，360度无死角的放大咱的颜值。别说我自恋哈，就这样式的吧，拜拜。